小菜有梅子、萝卜、生菜、牛蒡。好，那它的部分汤面前面是一泡鸭肉，然后搅拌吃的话可以。那个不吃生吃，吃吧吃吧。要有冰库哎。出柜了吗？那我们都可以先拍照，等一下会帮你们把全部的肉都盛出来哟。鱼的头、海皮、哪里？臀部的部分比较酸，会建议各位小朋友。对呀、啊，没有。大肠烫，椰子也有。我也会。没有用，装饰而已。OK。哇。第一道是炙烧红干，然后限量鲔鱼跟挪威鲑鱼。旁边的话是今天比较特别，旁边酱油在桌上。那我们等一下肉肠棍。这旁边打卷的这样，对，它的肉比较熟。拌菜以及黑松露。你看到吗？这个。好，那这个。对啊，师傅还带他的副食品来。之前也是这个钱。爸爸剥那个蒸蛋给你吃，怎么样？好烫，好烫！蒸蛋，啊，蒸蛋。哦，那你要煮谁啊？煮谁啊？是吧？对呀。二位的话，初一是很有位置，初二不是都客满？哦哦。然后其他的部分。掉。你的意思是初一到初三全部都客满，只有初一的晚上还有十二个人。对，初四不要吗？哦，他有改就改的。只有初一的晚上，还有十二个人。对，你的初
是。哇哦！哦，是爸爸今天买的新年礼物。对，是哪里买的？去大叔药局买的。哦，大叔药局买的。大叔药局买的。我买一本动物。对啊，不要千万不要。加。